1597年七月，丰臣秀吉在上一集中被明朝羞辱了一番之后，再次集结120,000大军杀向了朝鲜。朝鲜军队还是跟上次一样，除了跑就是跑。仅仅两周，日军几乎全歼朝鲜水军，开始水陆并进攻击朝鲜内地。8月12日，日军将领宇喜多秀家率领56,000大军对南垣城进行了猛烈的攻击。明军将领杨元仅率3000明军与之拼死搏杀，但因寡不敌众，几乎全军覆没，仅率10余人力竭而退。日军右路军统帅加藤清正又率领65,000人进攻泉州，泉州守将陈余忠带领2500人不战而退，日军士气大振，120,000大军直逼朝鲜首都汉城。此时汉城守将麻贵的手下一共才7400多人，于是他连夜派人找到了直属领导兵部尚书兼蓟辽总督邢介，请求放弃汉城，但邢介却回答了2个字：不行。麻贵听闻倒抽一口冷气，差点晕倒，但马上冷静了下来，知道唯有出其不意才有一丝胜算。于是9月6日晚上，麻贵命令副将谢生率领2000精兵趁着夜色前往蓟山设伏，而日军这边根本没有料到麻贵会如此生猛。9月7日，日军大将黑田直之率领前锋部队就钻进了明军的伏击圈，谢生立刻下令大炮全开，把这些倭寇轰得七仰八叉，哭爹喊娘。轰完之后，谢生又亲自率领骑兵发起了冲锋，又将一批倭寇送上了西天。然而就在这群倭寇快要全军覆没之时，黑田长政又率领着5000名援军赶了过来，谢生只好率领骑兵撤了回去。黑田长政还以为明军叛了自己，大喊大叫着便向明军展开了反冲锋，但他们刚冲到明军的阵地，只听轰轰轰的几声，几团火球便砸了过来，原来谢生是抬大炮去了。日军被这么一轰再次大败而逃，明军乘胜追击，对着日军的屁股猛踹，砍杀日军800多人，史称蓟山大捷。这群日军败退之后，大概率是被大炮给轰懵了，竟然对外宣扬明军至少有40,000多人，满山遍野都是。剩下的日军一听顿时怂了，不敢再往前推进。邢介趁此机会急忙抽调了20,000多人入朝作战，加上之前的部队，明军数量终于达到了50,000人。日军一看又尿了，开始全军撤退，龟缩到了釜山一带。为了尽快让日军跳海，1597年12月23日，麻贵又和李如梅率领36,000明军对蔚山发动了猛攻。仅仅2天，日军就被干死了5000多人，加藤清正被迫退至内城高地刀山营。明军趁势急攻，又轰了几天，20,000多名日军被打得只剩下了4000多人。眼看日军就剩下最后一口气了，小西行长突然率领40,000援军赶了过来。由于明军已经连续作战多日，而这时又连续下了10几天的大雨，明军只好被迫撤退。但不幸的是，在撤退途中发生了混乱，明军被日军追击，伤亡惨重，明军只好退回庆州，战场又成了僵局之势。休整了9个月后，明军兵分三路，再次对日军发动了进攻，但因为攻城之时火药失火，明军再次无功而返。麻贵回军之后，再次调整了战术，他找到明军水陆总指挥陈琳，让其率领舰队在朝日之间的海面巡航，截断日军的供给，给日军来一个关门打狗。陈琳得令之后，执行的那叫一个认真，他舰船就抢，抢完就烧，不到1个月就把朝鲜沿海搞成了无人区。日军派海军来攻，但全被陈琳打了回去。被困在顺天的小西行长，由于利害较远，并且附近水陆难行，很快就没了粮食。于是小西行长就脑洞大开，派人找到陈琳说，只要你能让条道让我们运点粮食，我愿意送1200个人头随你处置。陈琳听罢差点惊掉下巴，没想到日本人狠起来连自己战友都敢坑啊。他果断告诉小西行长，明军要的是所有日军的人头，而不是那1200人。而就在明朝海军屡战屡胜之时，老天爷又给明军送来了一份大礼，丰臣秀吉挂了。但是日本方面封锁了消息，只是派专人前往朝鲜通知各位将领争取议和，如议和不成则全线撤退。于是日军就派了一个使者告诉麻贵，只要朝鲜派一个王子到日本当人质，并且每年纳贡，日军就会考虑撤军。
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麻贵一听，马上料定日军想要逃跑，他急忙向全军下令，密切注意日军动向，随时准备出击。11月8日，经过多番打听，麻贵终于得到了丰臣秀吉死亡的密报。于是麻贵立刻召集诸将，制定了一套完美的作战计划，威颠大元，即明朝水军切断小西行长所率领的14000名日军的退路，引诱岛际一红等日军前来救援，然后明军副总兵邓子龙率领3000海军埋伏于陆良海北侧，朝军大将李舜臣率领5000海军埋伏于陆良海南侧，明军水陆总指挥陈琳率领主力在附近海域隐蔽，随时支援前线，争取把岛津义弘和小西行长一口吃下。11月18日夜，等明军布置完毕之后，岛津义弘果然如明军所料，立刻率领15000多人、600多艘战舰救援小西行长来了。等倭寇战舰全部进入陆良海，等待已久的邓子龙立刻率领舰队堵死了倭军的退路，并下令点燃战舰上的虎蹲炮，对着倭舰的后军一阵狂轰，倭军舰队顿时火光冲天，哀嚎四起。千军的岛津义弘得知后军中了埋伏，顾不得回军救援，只是一心前去救援小西行长，于是仍然下令全力前行。但岛津义弘刚刚率军冲出陆良海峡，朝鲜名将李舜臣又驾着10几艘龟船杀了过来，又一批倭军被送进了海里喂鱼。等倭舰快要到达海岸的时候，最前面的几艘战舰突然之间又被炸得四分五裂。原来明军早已在这一带水域布置了大量的水雷，而倭军根本没有见过如此先进的武器，所以没有任何防备。岛津义弘被这么一炸，这才明白上岸已经不可能了，于是他下令停止前进，转过头对李舜臣展开了反攻。面对倭寇的几百艘战舰，李舜臣丝毫不惧，带着龟船横冲直撞，一直杀到了倭军的腹部。然而岛津义弘还是有几把刷子的，他立即调集了10艘战舰将李舜臣围了起来，对其进行猛轰。不一会，李舜臣的龟船就起了大火，眼看李舜臣就要壮烈殉国，陈琳终于率领着几艘战舰赶了过来，分散了倭寇的注意力。但没过多久，陈琳竟然也被倭军包围了起来。经过一番激战，陈琳岌岌可危，但他灵机一动，想到了一条妙计，下令让士兵们全部躺在了船板之上，装作牺牲殉国了。倭军一看，哟西，明军主帅挂了，于是他们连蹦带窜就跳到了明军的战舰之上，准备抢得头功。但这群倭寇还没有落地，明军便举起长枪朝着他们的后腚就是一阵猛捅，倭军的屁股呀顿时鲜血直流，惨不忍睹。明军趁机又拿出了看家武器火龙出水，也就是最早的鱼雷，朝着倭军的战舰嗖嗖嗖的不断发射，倭舰又被射得接连爆炸，晕头转向。岛津义弘自知再这么待下去早晚要全军覆没，于是急忙带领着参兵败将开始逃跑。但是他们刚刚跑到陆良海下，又遭到了邓子龙的堵截。此时邓子龙已经70多岁，但他仍然亲率200多名战士带头杀向了倭军。明军战士看到领导如此生猛，个个奋勇向前，一一当时杀敌无数。然而意外却发生了，一条明军战舰的火炮误射了邓子龙的船，倭军趁势反扑，邓子龙力战而亡。不过邓子龙的死再一次激励了明军战士，他们一边高喊着为主帅报仇的口号，一边又一次冲向了倭军。倭军这一下算是彻底没了脾气，只好又撤到了陆良海中。陈琳、李舜臣以及邓子龙的余部趁此机会两面夹击，万炮齐发，将10000多名日军打的是哭爹喊娘，死伤无数。然而就在即将胜利之时，意外又发生了，一颗榴弹射中了李舜臣的胸膛。临死之前，李舜臣对部将说道，如今战况紧急，不要透露我的死讯，以我的名义继续战斗下去。几十分钟之后，战斗结束，倭军600条战舰中的400多艘沉入海底，10000多人被送上西天。岛津义弘仅带领几百名士兵逃出了包围。小西行长看到大势已去，趁明军不备，率领一部分士兵从南边坐船逃到了日本，其余日军全部被歼，明军趁势收复朝鲜全境。至此历时7年的抗倭援朝战争结束，日本完败，
中国完胜。此后300年，日本不敢西顾。